是不言，世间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缘何应处，缘何含恶无心，这个是菩提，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者。众生如是心，我应略多一切众生，略多一切众生意，而无有一众生是个多者。可以说，是佛陀，要菩萨以我想是佛者，众生缘是众者，是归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缘何应处，缘何含恶无心，这个是菩提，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者。众生如是心，我应略多一切众生，略多一切众生意，而无有一众生是个多者。可以说，是佛陀，要菩萨以我想是佛者，众生缘是众者，是归显然是显有情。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缘何应处，缘何含恶无心，这个是菩提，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三菩提心者。众生如是心，我应略多一切众生，略多一切众生意，而无有一众生是个多者。可以说，是佛陀，要菩萨以我想是佛者，众生缘是众者，是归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而无有一众生是个多者。可以说，是佛陀，要菩萨以我想是佛者，众生缘是众者，是归显然是显有情，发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该结合是菩提，是无有法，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心者，是菩提。所以因何如来无间定不错，因法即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好。如我该不说的语，如是是菩提，是无有法。如来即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是菩提，若有其事无有法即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是个严定佛之我行事，这是言如来世上的作福，可释迦牟尼可以讲，如来家一诸法如意。若有因缘，如来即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是无有法，佛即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是菩提，如来皆是阿乐得罗三藐三菩提，无是将无是无依，是个如来说一切法，乃是佛法。是菩提，这样一切法者为非在心，
天，诸菩提菩萨亦如是，若不是言，我当欲度无量众生菩萨，可以讲是一名菩萨，可以讲如来所庄严的菩萨，这非庄严，是名庄严，是菩提若菩萨，空得无我法者，如来所名应是菩萨。无量众生菩萨，可以讲是一名菩萨，可以讲如来所庄严的菩萨，这非庄严，是名庄严，是菩提若菩萨，空得无我法者，如来所名应是菩萨。如来所名应是菩萨。一切动观分别十三。菩提如来有有干吼，如是世间如来有有干，是菩提有你温和，如来有天干吼，如是世间如来有天干，是菩提有你温和，如来有回干吼，如是世间如来有回干。是菩提有以温和，如来有法干吼，如是世间如来有法干。是菩提有以温和，如来有佛干吼，如是世间如来有佛干。是菩提有以温和，如来佛法是沙吼，如是世间如来佛是沙。是菩提有以温和，如一片河中所有沙，也如是沙变平和，是诸平和所有大所不世界，如是人类的吼，全都最近，不可是菩提，你说
心，欲干将心，如来悉知可以过，如来则自心。法界通化分49。诸菩提，无以温和，若有人愿三千大千世界七趣。一样报是是人只是因缘适合多行，如是世尊，此人只是因缘适合行多诸菩提，若学别就是如来不说的学别僧，以学别无觉，如来说的学别僧，学别僧。理想分者理性，诸菩提无以温和，可可以自觉悉心健康，可也世尊，如来不应为无以温和，如来可以自觉诸相健康，可也世尊，如来分算所算分是21。诸菩提，你不为如来作是念，我当应所说话，莫不是念可以过。若依言如来应所说话，即为放开。不能该莫所说法，诸菩提，法学者无法可说，是名法法，以及分辨诸菩提，亦不言。世尊，可有将心有未来世，文化持法，应信心下。不然，诸菩提，并非将心，闻不将心，可以过诸菩提，将心者，如来说非将心，是名将心。无法可得分是21。诸菩提亦不言，世尊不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为无所不得。不言，如是诸菩提，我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乃是无有消法可比，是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天心天生分是23。就是诸菩提，是法边边无有隔下，是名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大部人无将心无修者，修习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诸菩提所言成佛者，如来说即非成佛，是名成法。大千世界中，所有诸尊梵王，如是正七所住，有人以此他对可立心，乃是处故极正，有其特相，为他人传，无前合别，一分不别别。1000万的困，乃是万佛譬如所不了。诸菩提，
为如来所是念，我当受众生念，可以过。是无有众生如来所定，若有众生如来所定，如来则有我言众生是定。诸菩提，如来说有我者，即非有我；而凡夫之人以为有我。诸菩提，凡夫者，如来说即非凡夫。是名凡夫，他心空相空，这就是了。诸菩提，无以温和。开三十二相观如来吼，诸菩提言就是以32相观如来，不言诸菩提，若以32相观如来者，专论圣王即是如来。诸菩提，若不言世尊如我该乎所说义，是用以32相观如来，以及世尊如法之言。若以直正我，以见性是我，是以性下道。诸菩提，你若作是念，如来即以是着上果，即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诸菩提，若作是念，如来即故着上果，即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诸菩提，你若作是念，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发诸法全的，莫作是念，可以过。一是不贪空对就是三。诸菩提，若菩萨以观情和沙定世界七所其用所示，若有一人之一切法，无我之行无念，故菩萨圣贤菩萨说的功德可以过诸菩提，以诸菩萨不受福德过。诸菩提是不言，世尊云何菩萨不受福德？诸菩提菩萨所作福德，不应贪着，是个作不受福德。唯一平分的就是救。诸菩提，若有因缘，如来若来若去，若遮若我，人不解我所说义，可以过如来者，无所相来，亦无所去，可名如来。一下理想分第三修，为温和，是理经上连人多行，诸菩提言心多世尊，可以过，若是理经上是有者，不得
不说是味真正，所以食好不说味觉一合相，是非一合相，是名一合相。师菩提一合相者，就是不可说三凡夫之言，谈足意思。意见不相分是三点。师菩提欲言言不说我见人见相心见是这见。师菩提为温和，是人在我所得如何见人见相心见是这见。师菩提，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者，有一切法应如是思，如是想，如是世界，不相法相。师菩提，虽然法相，如来说这非法相，是名法相。有一善男子，善女人。我菩提心者，只有自经，受持佛相，为人演说，如何相智？为何为人演说？一切有相，如不动，可以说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不说是经义，将我诸菩提切出，知经知求理，有波色有波仪，一切世间天人阿修罗等，闻佛所说，大大欢喜，信受奉行。可的心香，观所在菩萨，天天发射可的时，照见莫问在康，无一切可会。这里是学不以康，康不以学，学就是康，康就是学。也就是这里是诸法空相，不将不变，不造不将，不将不变，是乃是好之劣德，无地亦无地，只无所得果。菩提萨埵，依法说菩提萨果，心无挂碍，无挂碍果，无有恐怖，远离天地妄想，究竟一传，三世诸佛萨果，是阿耨多罗三藐一切考，心识真实，故说法说菩提萨埵，一说就话。切提切提，可乐切提，可乐精切提，菩提萨婆诃。是学堂大悲经。南无切切列车，西王阿弥陀，何如切切切呼那灵波波，南无那拉心地，舍利摩诃跋遮沙利，萨婆阿他多苏宾，阿舍因，萨婆萨埵，南无菩萨。
了地，伊下哩，马儿后蹄发抖，发抖，马嘿里的音，咕噜接棒，道路发西地，马儿发西地。得拿，这里呢，也不拿哎，呀拿，妈对的，一嘿，行啊，啊，啥拿，谢地，加入，好腿哎，好的哎，你对的哎。拿先比，这里先比那，毛那，沙巴这个沙巴马这个沙巴这路的这管那沙巴拿先比沙巴先阿伯。沙巴马阿接沙巴下天南阿接沙巴马接沙巴拿先比白天那这也干那沙巴安接等高。南的那，我的沙巴关了江北，他的飞翔的莲可怜，我连天的继续，也连忙不起的。想不要一关治疗，想又要一关治条，质量下双错的语言，当为之前是以前，用了之文，关照将比例，以利的为利，不恶意。爱之先是为先，是不先意，故因不相相，然因相成，相断相平，说他相听，因心相合，身和相随，其意性人。事不为之事，应万不作言理不行，心理不应，为理不行，方行理不孤，无疑不孤，其意不起。安定将北方，不向前，思灵不僵。不贵然的知己，知己心，知己好，知
约而去，相而归，相思离，思无是假不甘为也，为无为，则无不是，不应相地说。高山里养己，却不言，烟气不忘不自装，可知类，太之坤，可之刚，爽之典，山气不落准，我不知水之主，我地之身，修相相地外。天德不仁，以难不为多高；圣人不仁，以德行为多高。天德之间，亦有托一号；虚理不可，当理如出；多言所讲，不补修标。各偏相对了。各行不处，无夫相对切，天相对久，天对三言相听就假，一句不得先，个人相牵，是以圣人，何之心与心相，我之心与心准，非以之无事也。个人行之书，若非相对办，相生若非，非生离办不而不相。故将人之所案，各居无同，故神德心显焉，无神言，言神事，行神地。书神灵，当神吉，无疑不惊，各无忧。虚应相得救，其理言许，不如理得许，不可相得。今日官党，莫是领袖，富贵离交，主为之救。刚强连随心退，天之德，真德相对修，再应撇讨厌，连无理好，关系对友，连应理好，一读天然，连无出好，爱邻比高，连无为好。天门开察，连为出好；连别复达，连无地好。天理不应，鬼理不行，相理不善，行。天地以为体，当今没有体之样，可何有以为学？当今没有学之样，个有志以为理，无志以为样，为何相对是理？我学良人不忘，我因良人命亡，我比良人靠放，批评善良。良人先不讲，难的之下，良人行行，是以圣人为好不为恶，各弃地处处。飘若江，为大患若心，可为飘若江，飘为上，若为下，失之若江，失之若江，是为飘若江，可为贵大患若心。我所以
字不见名或语，听字不闻名或知，学字不得名或义，富三甲不可必绝，故分离为义。吉祥不教，地下不闻，先行后不可名，学归为无本，是为无状之状，无腔之腔，是为康复，名字不见之秀，水字不见之好，是高之德，以无边之秀，灵比高士，是为德举，不言将被是傲，高士成为富家，微妙健康，天不可想，无语不可想，各养为之养，无是若当实川，一是若为树林，然是之若切，宽是若边之相涉，端是之若破，抗是之若角，宽是之若角，若言无语不言，个灵是不心情，后边将被是家，地地切修建造，万物并作，我以观之学，学不文文，各归之经，归经或正，正或合并，合并或详，必详或定，不必详，望不详。必详阳，光乃昂，昂乃天，天乃德，德乃久，不先不殆。第一章87，太阳不必有时，依处天地无己，依处为己，依处无己，各行不着，也不行，也是即贵言，刚强不肥，一行该为我自然，有好处，国家混乱有良心，他所讲的19，实行制度，民意绝对，实行制度，民学好处，实他气力，德节无有，富当家，以为人不教，个人有所想，所人逃跑，小夫寡药，是不想被之些，实他不有，以其无二，相其几何，身之无二，相其何了？人之所为，不可之利用在，向人之机，如向太人，如边存在之交，如应以之利害，相相的若无所归，向人该有无，以我作若为。我无人之心也在，根分后，向人交交，我作若昏，向人擦擦，我作文文，不是伊若海，飘
若无所指，向人该有意强，这是为物以放以混，可是放下其中有强，放下可是其中有无。了下明下，其中有正，其正是真，其中有性。自古必真，其名不弃。其业所以是相互之连在，也是有圣人好业为天下事。一自见各名，一自是各相，一自法各有光。不自轻各重，天下莫名物之清。过是所谓曲折短者，气气连在，相短而归之，恐有人好。各将是有道者，道者总有道，智者总有德，识者总有识，总有道者，道业乐。总有德者，德业乐德智；总有识者，识业乐信不着言，有不信言。不处一不处将地之实说，知者不劣，夸者不详，自见者不明，自思者不彰，自发者无光。自轻者不长，其有道也。或有失罪行，不是恶志。故有道者不处，分相相地之心恼，有不分成，分辨分相，一下了下，学之而不改，修行而不殆，可以天下乐。我不知其名，是知之或道，将为之名或在，在或世，世或万，万或幻。道大天大，世大，王亦大，实将有事大，是王各自一言，人发道，地发天，天发道，道发自然，自重将地之实表，将为千金，将为客君，是君子将之行，不宜自重。唯有因观，愿处超然，奈何万象之主，利益心天天下，天则是神，何则是君？是边疆地之实切，圣人无下跌，圣地不用标切，圣地无关键而不可开，圣地无相约而不可改，是有圣人相成就，不圣人者，圣人之主，不贵之书，不爱之书，随地大礼，是为调调。相即将地之十八，知之祥，修之初，为天下喜，为天下喜。相接不离，合归有言语，知之节，修之节，为天下学，为天下学。相接不撇，合归有无节。知之营，修之乐，为天下高，为天下乃着合归有朴。学善即为智，圣人用智即为观众。大地不格，自然将地之实手，将欲知天下利为治。我见之不得一切。一讲一对，一在一好，是有圣人气性、气车、气态。一道将第三识，以道所人主者，不以有
雄天下。此之所处，生吉生宴，大兵之后，必有相连。我先家各离异，不甘于出强，各离不谦，各离不骄，各离不得意，是各离不强。不防真我，是为得得，得得得意。强之气，非君子之气，不得已利用之，恬淡为上。胜利不利，利利之者，是乐杀人。夫乐杀人者，不可得之于天下。吉事相者，相事相诱。天将军处者，上将军处诱。原因双类处置。杀人将得，以悲哀切之。正行则以双类处置。第几章第32。祥无陵，朴随小，天下不敢行。何往入英秀，万不将自宾。天地相合，以共甘露。人莫之，灵力自宾。此地有灵，灵亦自有，虎亦将之止。之之所以不在，彼得之在天下。有创。第几章第33。知人者智，自知者明。胜人者优劣，自性者强。知足者富，将行者有志，不是其所者久。我亦不为主，相无约，可怜无效，万不归之。亦不为主，可怜无代。是以圣人将不为代，故灵行之代。大唱中第35，一大唱天下往。往而不害，无面各撇子，都是出口淡薄而无味，知之不足见，听之不足闻，想之不可议。李陵章第30条。将欲挾之，必告中之；将欲捉之，必告强之；将欲会之，必告兴之；将欲得之，必告恶之。是谓义良，柔性刚，德性强。虎不可脱有焉，恶之义气，不可以是人。无为章第37。祥无为，利无不为。何往入英秀，万不将自化。华丽若作，我将便是以无灵之徒。无灵之徒，亦将不约，不约以正，天下将自正。此何章第38。上德不德，是以有德；下德不失德，是以无德。上德无为而无以为，下德为之而有以为。上仁为之而无以为，上义为之而有以为。上礼为之而无之应，吉良之而灵之。失德而何德？失德而何仁？失仁而何义？失义而何乐？可乐者，将心之宝，以乱之秀也；珍惜者，得之华，以无之死也。是以大丈夫处其好，不顾其道；处其失，不顾其行。失以以灵，国失以以言。万不失以以胜，何往失以为天下清。以地之一也，天无以清，上强力；地无以灵，上强法；人无以灵，上强压；国无以盈，上强节；
万不无以生，强强的，何王无以定，离贵歌强强的。故以定为本，歌以下为基，是以何王自称高官不高，此其以定为本的开学。不欲乐乐如药，乐乐如车。欢学将是数息，患者得之中，欲者得之用。天下万物生有有，有生有无。文道将第47，上师文道勤于行事，上师文道略准略无。下师文道大调事，不调不着有道。正言有字，明道略弯，进道略退，依道略对，上风无我，大气万祥，大音其声，大声无形，德稳无灵，苦以道，善大清醒。上河江第47，德行1,200，2,300，三生万物，万物互因如投影，相气以为和。人之所恶，以高官不高，是安公以为逆顺之义，逆之顺。人之所教，莫欲道之，上良者不得之术。我常以为教父。北京。邮江第43，天下之自由，地平天下之之间，无有一物无干。我是以是无为之有属天，天有何属恶？是有王属病，是个心爱是在会，何当是何王？是着不着，是知不在，可以长久。天将将地事情我，大行欲快，是用不得；大言欲强，是用不强；大智欲快，大卡欲衰，大见欲律。可性寒，性热。天将为天下情，将第46，
天下有道，却走马以粪；天下无道，良马先有高。做莫在有可药，可莫在有不治疗，药莫在有药治。知足知足，常足矣。天道中第47。不知下知天下，不归有见天道。知错迷妄，知彼迷笑。其性人不行理知，不见理明，不为理行。日生中第48。为好日月，为道日顺。顺之有顺，依之有不为。无为而无不为，故处天下者，常以无事；一知有事，不足以处天下。一圣中第49。圣人无上心，以一圣之心为心。贤者我先知，不贤者我亦先知。别善言，善者我善知，不善者我亦善知。别善言，圣人之在天下，不可言。为天下混之事来故，其尼莫圣人在海之。圣书中第50。奉之书地者，亦19:3。夫何故？以其生生之好。盖闻善业生者，若行不无事好，日春不必加兵，事无所导之障，好无所好之了。天无所用之令，夫何故？以其无事地，尊贵将第51。生之皆朴之，行之是以万物，莫不尊道而贵者。道之尊，则之贵。故莫是bien之相不言。道生之皆朴之，想之约之，行之惜之。修道中第52。天下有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主。既知其主，学守其母，无心不在。识其对，写其文，将心不停。开其对，写其书，将心不静。见笑或平，修柔或强。用之光，学归之名。无为修养，是为实常。在道中第53。事我待人有比，行有大道，其虚是为。大道是理，理民好行。小行独，人行无，通行天。学分派，在理讲。验因修无，是为自夸。非道也在。善见中第54。善见者不乖，善抛者不团。不分
受不顾，养鸟不跑，活跃温柔的恶果，未知情某是合理顺作，请一次呀，相日合理不下，可一次呀，离合或相，理想或定，一心或相，心思气或相，不共正闹，是为不得。贵将者我是了，知者不言，言者不知，识之对，知之文，可之对，再亦不可得离害，不可得离贵，亦不可得离天，我为天下贵，我是缺，以敬为高。以己用兵，以无事出天下。我敢以人得之他，以物自起，发定自将，得吉得有。我性人文，我不为立名自化，我不做立名自富，我好正立名自正。我不要立名自破，我不讲立名自清。黑正将地我是犯，以正文文，以名顺顺，以正擦擦，以名夸夸。可是福多义，可是可多好，属比之间。善学为吉，善学为妖，人之德也，是之过救恩，是以圣人方利不杂，良利不贵，失利不富，光利不妖，用性相对我是救。是人自天，目的是以之将救，是为清净佛的，用心修习之德，以大国将地律师，以大国欲偏消胜，以德行天下，以贵不行。非之贵不行，以行不相邻；非之行不相邻，性情也不相邻。夫以量不相相，所以为下将地律实之，在国下灵，天下之高，天下之高，应相依。应性恶，以正为下，故大国以下小国，接触小国，小国以下大国，接触大国，或者下以处，或下以处，大国不过欲兼促进，小国不过欲担不之恶。善人之道，不正人之所道。理言可以齐，顺行可以加人。人之不善，何其其有？我立天主第三光，虽有将撇以身驷马，不如得尽出德。我之所以贵出德者，何？不是求以致，有者之令恶，故为天下贵。无难将第63，为无为，事无事，在孝得孝，恶患以表。果然有之意，为大有之水。天下难事，必作无疑；天下大事，必
故灵性自在，苦情乐一关性，多因一道难，是以圣人就难治，故将无难。夫物将第64知安无持，知义调无道，知退无判，知理无善。为治无未了，理治无未乱，合校之道，先有和悦，修禅之财，是有累土。千里之行，是有终极有成的代志，行将如是，皆无败事。是以圣人若不若，不贵赞一时吼，学得下，学将人之所过。以富但不是自然，理不甘为，现即将地若是我，故之善有道者，非以明人，将以古之，以之难治，以之道治，故亦为之治国，国之福。三位认为这国王者，以之善下治，故能为这国王。是以圣人若上人，是以言下治；若善人，是以心下治。是以圣人处上而言不彰，处整而言学害。是以天下莫非而不仁，以之不正，故天下莫良恶之相。三百章。第67天下皆为我所大事不祥，苦以待过事不孝。若教救义，其罪也苦。我有三宝，其余宝子，一或苦，二或欠，三或不甘为天下先。苦故营养。欠故灵康，不敢为天下先，故灵成其中。因写之主听用，写之欠听空，写之好听先复用。我主以正则正，以修则果。天将就治，以毒为治，不正将第63。善为主者不武，善正者不怒，善正者不恶，善用人者为之下。是为不争之德，是为用人之德，是为配天保之德。用兵将第69，用兵修言，我不敢为贵为轻，不敢进退为退笑。是为贤为为，量无比，名无标，吉无兵，科目大有轻兵，西方我报，故抗兵上加哀家成军，苦以无地，是以自我定。以我者依，自我贵应，是以圣人其达怀着。一定将70天，一必上。不必治病，苦以病病，是以不病。圣人不病，以之病病。为将第70之，民不为威，则大威治。无责之所负，无言之所生，苦以不言，是以不言。是以圣人处低不自善，处爱不自贵。故地地处处，天王将第73。让有感
亏，所以不是。书法中第70课，人常不畏死，奈何以死可治？若使人常畏死，为己者，将人劝之药，立心自正，心之心，立行自清。自然dục一不相，三德了的高空，高空之无，无就无，无之无，万人相接。之无所接，一智形成，一智不生，一是真正。心常应对，心常必成。相应相正，相情相应，如此平静，渐入正道，必入正道，名为必道。水名必道，是故所必，文化众生，名为必道。因我之者，无分外，上师无争，下师好争。上德不德，下德不德，直接之者不明道德。先谈少，一先谈少，就是烦恼。烦恼妄想，又可成亲，正德达标，流浪成事。相点可害，应是正道。心想之道，无者所得。因无道者，相情相应。I'd like to extend my heartiest congratulations to you, for this is your most auspicious day. Today you have received the Tao, which is the ultimate aim of existence. All of the Buddhas and saints attained the Tao in the past, and, by transcending the limitations of birth and death, had become immortal. That which you have resolved. Formerly, one who intended to receive the Tao had to abandon and seek a master who would transmit the Tao to him. After much suffering he would gradually perfect his conduct, purify his mind and heart and perfect. 每一位古圣先贤佛祖皆于古代求得天道，故他们能超出生死之界限而永存。今天你们所得的道即同他们其实所得的道一样。在古时，人要得道必须弃他在世界上所拥有之一切家人，入深山寻访能够指点他途径，传授大道给他的名师。在他经历了千辛万苦之后，同时已将佛心，并已达至圆满之行为，以及做了许多善事，在他至诚之下，终于感动上天之心，派遣。Today we need nuns in order to cultivate ourselves. We may find the means to do so in our own environment. Therefore we must take full advantage of our fortunate circumstances because we are in close proximity to the Tao. Why is the Tao so accessible to us at this time? It is because mankind is facing great calamities which signal the days.
What is the cause of these calamities in this modern age? Science is almighty and can solve all human problems. It would seem as though conscience or soul are only religious terms and had no real existence. Most people do not recognize their true selves, which are indestructible and immortal. Actually, the true self is the master of the mortal body. Today most people have lost their consciences, harming others in order to benefit themselves. Those evils which human beings are now committing will cause great disasters, the likes of which had never been witnessed before. This will be the final calamity in which the human race, the immortals of space, and the ghosts in hell will all be destroyed. 然而现在我们不需要到深山去，而我们一默修行，何以我们能如此容易就得到？这是因为时代不同了。现在人类面对劫难之来临，末劫就要来到，末劫将会毁灭全人类。劫难是怎样造成的？原因是在此新世纪，多数的人们共盲目崇拜科学，而不注重心灵的完善。他们相信人类的力量能超出大自然，科学是高于一切，科学是万能，科学能解一切人类之问题。而良心、灵性仅是宗教之名词，它永不能实现。人们不认识真理，真理是我们之良心、道心、真我本体，它不灭，万物长存。它是主持我一生之主人翁。如今世上的众生，大多数失去了真正的良心之罪恶，因此造成了空前绝后之浩劫。我们称它为末劫。在顶全世界的众生，同时起天的大仙、地府的鬼魂都要受劫灭。However, God, of whose essence we are created, is merciful and compassionate and does not desire that the ghosts and the ghosts in hell so that they may return to heaven together. Buddha Shikha and Bodhisattva we are under the command of God and are responsible for transmitting the Tao to the three kinds of be-out preaching. It directly points out the original nature, conscience or soul of mankind in order that people may realize their true nature and thereby become enlightened. 我们灵性的至高无上之母亲上帝是非常的慈悲，一不忍善恶俱焚，因此降下真道并派名师济公活佛与月慧菩萨降世挽救三曹。他们的责任是办理末后一收圆大事，不立文字，教外别传。直指人心，直指人不有之良心。灵性使人们见自信而成佛。When the last calamity arrives, nothing can save mankind except the true way. The Tao first and then cultivate ourselves. Therefore, after we have received the Tao we have to seriously cultivate and we shall automatically be safe from danger, escape from calamities, avoid reincarnation and become saints and Buddhas.
当末节临头时，没有任何其他方法可以解救众生，除了上帝所降下的唯一之道。因此现在大道普度善男信女。古人是先修后的，先修道然后才得道，现在我们是先的后修，因此得道以后，我们要真正修道，将 Past generations, the ability to receive the Tao also depends on each person around. Today you receive the Tao because you 虽然今人得道，然而亦是今天你们得道皆因与佛有缘，前世有行善积德，祖先有德，也许前世有修过五大宗教或其他宗教，因此使你们今天有缘得道，否则将永不能得道。Chapter 2 What is the Tao, ladies and gentlemen? You have, but what did you actually receive? What is the Tao? The Tao is the source of everything. Tao is the creator and master of the universe. Tao is God, the supreme power. Before the earth and visible and formless. It cannot be seen, heard, smelled or touched and is beyond the power of human comprehension. Tao activates everything. Yet we cannot see its action. It works without effort, yet nothing left usually calls it nature. Nothing can exist without the Tao because everything depends on it. Tao is God and our soul issues from God's essence. We are God's children. 第二章 Body, but you are the master of the universe because you have God's essence within you. You are full of mercy and love because you share of God's spirit. Most people today have forgotten all these spiritual characteristics and do not know who they really are. Today you are regaining your conscience, your true self. 每个人活时，灵性在他体内，若灵性一离开，他立刻就死亡。灵性附于天，而肉体由父母而来。因此，事实上我们已有道在身上，为何还要再寻求它？还要有点传师来传授，原因是我们已不认识它了。我们以为肉体真我，而不知它原是假，因此我们变得自私，做了许多错事与罪恶。为了使此色身享受如此，使我们坠入受无边痛苦。我们不知真正的我乃是灵性，而我们已不是仅限于此肉身。我们是无限的广大，我们是宇宙之主宰，因我们的灵性与老是一体。我们的本性充满了慈悲与爱心，因我们是老之分灵。然而现在人们都失去了这些品性，亦不知他究竟是谁。今天我们得到是的回真我良心。Chapter 3 What are the three treasures? Today you have received the three treasures. A. The heavenly portal, be the door upon your. It is the abode of your true self and can be described as the heavenly portal is the door by which our original nature enters and leaves our body. Confucius asked, who can leave the house without using not follow this way? 3.
The way to heaven, a Buddhist sutra 108,000 miles away, and the Tao was not yet widely propagated. Without the proper understanding of the Tao, heaven seems very far away, but with a real understanding of the Tao, heaven is very near. Today your teacher has pointed out the way for you, and you may now ascend to heaven with one step. 第3章，何谓三宝经天？你们所得之至宝，亦可称为三宝。一玄观，二口诀，三合同。一第一宝玄观，玄观玄妙莫测之门。玄观点传师向你们指点之处，它有许多名称，一点本性，此是我本来性良心，它是不毁不灭的，它永远存在。经云佛是无义之事，因为名师难访，